学大家好，我是李瑜老师、哦、我们今天来谈谈如何让非本科系的同学、哦、来准备警察法规的课程。非本科系的同学毕竟不是法律系的嘛，所以当然在准备警察法规毕竟是一个法律科目、哦、而且是综合的法律科目、哦、所以必须要有统合性跟系统性的一个学习啦、哦、那当然、哦、我们在准备的过程中、哦，会建议非本科系的同学应该优先先从行政法这个领域开始学习。为什么这么讲？因为警察法规它是一个广义的公法嘛，它其实综合很多不同的警察相关的行政法规。毕竟你非本科系的同学，你毕竟没有学过法律的一些基础，就像我们在考试的时候，如果是非本科系的同学，我们都建议说啊，从法学绪论开始学习啊，因为你要进入法律这堂课，它会有入门的一些基础的学习的课程。那法学绪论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那当然可以作为一个入门的学习。可是我这边是希望说，你在学习警察法规这个科目的时候，其实应该更应该先从行政法一个基础的学习开始，包含说像行政法的一些原理原则啊，然后至行政程序法等等以下的一些原理原则或者是基本的一些规范，做一个初步的学习之后，我们再进阶去学习警察法规的其他的课程。那警察法规呢，如果你在初阶的行政法这边把它学习完毕之后呢，那接下来呢，你就可以按部就班先从警察职权行使法开始做深入的学习。然后在学习各种法律的过程中，我们认为应该还是要先从法条的熟练度一定要先熟悉。那单独去念法条这件事情其实是非常的枯燥乏味啦，所以我会希望说同学可以搭配时事啊，或者是说在看新闻的过程中，像近年来其实就警察的相关的执勤的一些争议啊等等一些实务上的所发生一些案例，借由案例然后你来看说那这个案例我们适用哪些法条，那你这样的学习方式第一个带给你兴趣，再来就是说你就不会单就说从法条这样第一条第二条这样念觉得很枯燥，甚至是不知道怎么用啦，所以这个部分学习的方式可以这么做啦。啊，如果要警察法规要从警察职权行使法的话，当然第六条以下到第八条就六到八，甚至是大法官解释的四至五三五，这部分都是近年来考试都是一考再考的，所以同学在这部分必须把这些法条就是非常的熟记。其实法条的部分其实不要去用死背的，就好像今天你在唱首歌是一样的，今天如果你很喜欢这首歌，你一定会就想办法要把它唱好嘛。那你要唱好的过程中基本上你就是不停的去练习，那你久了之后这首歌的歌词你也就会记住嘛。我们因为毕竟不大可能说我们先从去背歌词开始来学习这首歌嘛。相对来讲其实法律科目也是这样，你必须常常的碰，就像你在养宠物一样，常常的摸它碰它，久了之后你就会熟悉，那熟悉之后你自然而然的就是会记得这个法条一些关键字，就不需要去死背啦。那这个当然就像前面老师讲的，就是你要搭配时事作为一个配合，这样会比较好。那接下来呢，警察职权行使法这边熟读完之后呢，因为你还要搭配说像警察职权行使法十九条以下这些即时强制，这个要搭配行政执行法，所以为什么当初会跟你讲说像行政法的一些概念你要先熟悉，因为这边就会有一些竞合的问题。那再来呢，行政执行法熟读完之后呢，你的学习的过程就要往枪械使用条例这部法律接下来去深入的研究。所以由此可知，其实考试毕竟是考警察法规，只要跟警察这两个字相关的一些法律，尤其是职权行使法跟警械使用条例这两个一定要好好的把握，因为其实基本上这个是可以考一些综合性的题目。那警械使用条例你这边我们按照这个方式以前面的方式这样学习，学习完之后你就要再
往集会游行法啊，或者是说像是社会秩序维护法这些比较细的考科哈，在做准备啦。原则上准备的依序是警察职权行使法，然后警械使用条例，然后最后才是像集会游行法等等社会秩序维护法等等这些法律。那这样的话就比较不会见树不见林啊。那最后老师再提醒一下，其实基本上现在的考试很喜欢考就是实务的案例嘛。那实务的案例建议同学可以去司法院，他有个网站他有一个便民服务，他可以查询判决，那从判决的这个过程中去下手。那查询相关的判决的技巧就是，假设说你点进去，然后可以就判决的那些 keyword 你像我在学习警察法规的话，你就可以讲说我现在在学习的是警察职权行使法，你就把这个关键字 key 进去就搜寻相关的判决，从这个方式去做辅助的学习。最后最后最后一定到考前的大概三月四月的时候就要开始大量的练习考古题，因为考古题其实还是要练，多练才会有上榜的机会。好，祝福各位，谢谢。